这应该是等下吧，这里应该就是等下。应该不是别人家吧？这边接过去可以到另外一个看台。子母桥，我们要往上走，走到东西去。没有啊，这应该是冷的。应该是走这里，因为我们要往阳明山的方向要走这里，这边是往天母。看不懂他写什么，那边是往猴洞。对啊。是啊，撑杆跳，还是钻狗洞？黄兴瀑布。
天是没有错，谁会大年初一来跑山？这通常是比较适合夏天来。平缓的路了。哦，真的要出汗了，好热。现在看不到台北市了，对，刚好被树挡住。可惜。对啊，可是树本来就会长高。是啊。啊，这一里可以啊，要到2个角角就可以看到了。走，这是我们第一次走到这个地方，这是第。要跑多远呢？来，对啊，可以走了。